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arah， 又回到每周活动啦。那今天呢，有6个活动要跟大家分享。最近呢，樱花季节才刚结束嘛，樱花盛开到长绿叶，其实好像也才不过2周左右，所以要看樱花真的是要把握时间。那樱花季节结束后呢，又有郁金香可以看了。往年其实郁金香没有这么早开花，那今年因为天气比较温暖的关系，所以呢，今年其实是18年以来最早盛开的一年。要在哪里可以看到一大片很漂亮的郁金香呢？在 Agassiz 的一个有109英亩大的一个农场哦。你在拍照的时候还有山景，非常的漂亮。去年我们4月底的时候去看郁金香的时候，因为天气非常好，太阳很大，所以非常的热，就没有什么遮挡的树啊之类的，所以大家记得可以戴个遮阳帽去赏花。那今年花期就是从上周6呢一直到5月5号哦，1个月的时间都可以看郁金香。郁金香的门票是从10元到17元，在4月底之后的那段时间呢，门票会比较贵，因为那个时候的郁金香其实是盛开最漂亮的时候。那除了郁金香之外，也有像风信子啊，还有水仙花这些可以看哦。那第2个活动呢是咖啡之旅。对于我这个喜欢喝咖啡的人来说呢，就看到这个活动就觉得哇，好有趣。那我以前其实喝咖啡呢，就是喝3合1那种，然后是慢慢的开始就是有一直在接触咖啡之后，才会开始喝一些手冲咖啡。那这个活动是什么呢？它其实就是可以让你沉浸在从咖啡豆到咖啡杯的一个文化之旅之中，可以了解咖啡豆的就是每个国家不同的独特栽培的方式，然后还有收成啊、加工的技术等等，都可以在这个活动上了解。活动流程非常丰富，它会分白天的像是咖啡拿铁比赛，有跟咖啡有关的讲座、研讨会，还有可以品尝咖啡。它有分白天跟晚上场。那晚上场呢是咖啡鸡尾酒的一个活动，然后还有搭配一些现场的音乐表演，觉得听起来也是一个非常有趣的活动。那它门票是1个人25元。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呢，就可以赶快去报名这个活动啦。那第3个活动呢是跟吃有关的，在 Langley 的 KPU 校区呢，就是 KPU 大学里面，在4月19号到21号会举办一个餐车大战的活动。那这个餐车大战呢，它就是会在这个校区里面呢停大概40几台的美食餐车，就可以吃到很多不同的美食，从汉堡啊到甜点啊，一定会找得到你想要吃的东西，还会有一些手工艺品的摊位。那活动门票呢，就是用 donation 的方式，就是你想要付多少就付多少的一个门票，也可以借这个活动呢，在校区里面逛逛也不错，边吃边走比较好消化嘛。那第4个活动呢，是在4月27号举办的一个 BC 省最大的地球日的活动，是举办在Surrey的市政广场。那这个活动内容有什么呢？因为它是地球日的活动，所以会有一些跟环境教育有关的活动，现场还会有永续市集，也会有音乐舞蹈表演和原住民的文化分享。那这也是一个非常适合带小朋友来玩的活动哦。它现场会有一个小朋友专门的攀岩墙，然后还有小朋友可以去玩的一些工作坊。那在活动开始的典礼呢，它还会送出500份的番茄植株哦。那如果呢你也想购买一些植物的话，它现场也会有贩售一些植物，都是不需要施肥，那它自然就可以抵抗很多的害虫嘛。像是有红花矗立啊、枫树、月菊，还有西洋金银花，也可以透过这个活动呢，你可以好好认识一下当地的一些花的品种，还有植物的品种也是很不错的。那第5个呢，是在4月27号到28号举办在高桂林的 Town Central Park 的一个活动。这个活动呢，其实是第1届而已哦，是第1届的高桂林社区节，主要是适合所有年龄的，会有一些手工艺市集啊，然后也会有当地的工匠在现场展示这些手工艺，那也会有现场表演音乐。快要到夏天，春天、夏天呢，就有非常多这些音乐表演，所以就整个街道啊和整个户外，你都会觉得比较热闹一些。第6个活动呢，就是我要来宣传一下我们自己的活动啦。不知道大家最近有没有看到，已经有在粉丝页宣传的一个活动，就是我们在4月27号呢，我们会举办一个讲座，主题是 AI 是如何影响创作者们的。我们这次主要就有邀请了电视导演，还有在电影产业工作的和自媒体，像是 YouTuber 们，他们会用不同的角度来分享，就是 AI 技术呢，这个 AI 技术他们是如何影响这些创作的过程的。那我自己呢，也是其中的一位讲者啦。但是呢，我当天呢，主要是开场，然后来介绍这个活动，就是为什么会想要举办这个活动。所以如果大家对这些议题有兴趣的话呢，就可以来参加报名这个活动啦。那这个活动呢，会在4月27号。下午1点开始，下午12点半就可以入场，然后1点开始是一直到5点半。
那这活动过程，我们除了讲座之外呢，也会开放给现场的观众有机会可以询问这4、5位的讲者，大家会坐在讲台上给大家问问题，就是跟大家交流去年没有的一个座谈会的方式来跟大家分享。那我们讲座地点呢是离 Marine Drive 很近，就是大概走路只要13分钟。如果你没有车子的话呢，也可以搭 SkyTrain 抵达，就走路13分钟就到了。那停车呢也不会很麻烦，那外面都有停车位可以停。那报名的费用呢，就是一般观众呢是30元一个人。那如果你是 BC 省的台湾商会的会员，或者是 BC 省台商青商会的会员的话呢，是20元的加币。报名的链接我会放在说明栏给大家参考。这场讲座呢，因为场地没有非常的大，所以我们就是比较温馨的场合，大概50、60个人以内的一个讲座活动。那现在呢，已经有1半左右的人报名了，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呢，就赶快定下你们的时间啦。那这场讲座呢，我们还会有好吃的甜点可以吃哦，还有呢，也有抽奖。对这产业很有兴趣的话，或者是你即将要进入自媒体产业，或者是想要进入电影、电视产业的话呢，都可以趁这个机会来跟他们聊聊。那我陆陆续续会在粉丝页来跟大家更新最新的就是活动的相关资讯。今天的活动都介绍结束啦，那最后又是到闲聊时间啦，想要跟大家分享2件事情。对，上周呢去了趟3天的波特兰之旅，这趟去其实也才发现，其实有很多地方我们是之前去可能都没有去过的，像是我们这次呢就在农场的营地待了1个晚上，就跟大家推荐这个有点像 Airbnb 的这个叫做 Hip Cap， 它是私人的营地，有可能像是我们去的这种农场，然后有些可能是别人家的后院，就是提供给大家可以去露营啊，然后有的甚至还帮你搭好帐篷的哦，就是这种也有。那我们去的这个农场呢，它真的是很特别，就是它虽然是不能扎营的，就是不能搭帐篷，但我们本来就是打算要在车上睡觉，因为现在其实4、5月晚上还是蛮凉的，那我们也没有打算要搭帐篷。在订的时候，农场主人还有说他们有3只羊，而且都有自己的名字，很可爱，然后还有火鸡在里面。它会不时的跳到它的那个房子的屋顶上，而且这个农场很棒的是呢，它晚上真的非常安静，提供卫浴的空间，还有室内的那种厨房可以使用。那虽然是共用的，但是我们去的时候呢，只有我们1组人。我们还有去了美国的华盛顿州，也有一个叫做温哥华的地方。我们之前知道的时候呢，是我们好像在跟一个陌生人聊天吧，然后他就问我们说我们是从哪来的，然后我们就说我们是从 Vancouver， 然后他就说美国 Vancouver 吗？然后我们这才知道呢，哦，原来美国也有 Vancouver， 而且这个名字呢是比温哥华的 Vancouver 还要在更早之前就有这个名字的。那我们就去了 Vancouver 的市区，那它市区呢也有那种沿海的步道，然后沿海步道旁呢都有很多餐厅，那看起来非常热门，就是那个停车场非常的满，它的那个步道散步真的是非常舒服。除了这个地点之外呢，我们还有去 Fort Vancouver， 它就很像 Fort Langley 那个古堡的感觉，它旁边还有一个皮尔森机场博物馆，然后我们还有去了温哥华图书馆。这个 Vancouver Community Library 呢也是非常漂亮，就它里面，如果你今天有小朋友的话呢，真的非常推荐这个图书馆。它有一层全部都是小朋友的藏书，然后里面还有一些游乐设施，所以在里面呢就可以花上可能1个下午的时间，都可以泡在里面。然后它的顶楼呢还有一个户外的露台，就是跟加拿大温哥华图书馆有点像，也有一个空中花园的感觉，非常推荐大家如果下次去美国玩呢，也可以顺路去一下 Vancouver 啦。最后呢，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个，就是那因为我们最近其实也是在出清一些东西，就是有一些可能我们现在没有要用到，也是放了一阵子的东西呢，我们有些会拿去捐嘛，有些可能就放上网络上卖。大家不知道有没有看过它呢？就是这是我的电烤盘，熊本熊呢就是超可爱的，然后它里面呢这是做那个红豆饼的烤盘，我还有一个这个。这真的是基本上快全新的一个烤盘。那这个呢是可以煮汤或是吃火锅的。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私讯我的 IG 或是脸书来询问价钱啦。因为我真的是很久一阵子没有用了，然后放在家里又觉得有点可惜。对，所以如果大家真的有兴趣的话呢，就是可以跟我联络啦。今天的影片就这样啦，谢谢大家。那一样祝大家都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的。我们下支影片见，拜拜。